大家好，我是小薇。本周 Google DeepMind 推出了 VRA 技术，可以根据视频画面和用户提供的文字描述，自动生成与视频内容同步的音轨。VRA 能够生成包括背景音乐、环境音效以及和视频内容匹配的对话。DeepMind 表示，当前的视频模型无法生成带有音频的内容，其中包括 Google 旗下的 Veo 模型。VRA 技术发布后，将可以和 Veo 模型共同使用，生成带有音乐和配音的完整视频。VRA 由文本命令驱动，支持正反提示词。用户可以通过修改提示词的方法，改变背景音乐的风格和类型。除了音效和背景音乐，该工具还支持语音输入。This turkey looks amazing. I am so hungry. 目前 DeepMind 正在将 Lip Sync 功能加入该模型，用于实现更加准确的口型匹配。此项技术的推出将会让 AI 电影生成变得更加简单。我把地址放在下方，大家可以了解详情。然后我再为大家分享一下近期的 AI 新闻。Runway Gen 3， 尽管还没有正式发布，由 Gen 3模型生成的内容却可以达到 Sora 的水准。目前该模型还处于 Alpha 测试阶段，也没有公布具体上市日期。除了能够生成长达10秒的短视频， Runway 还演示了 Gen 3强大的文本渲染能力。Luma 更新。为了进一步增加竞争力， Luma Dream Machine 将推出强大的视频编辑和控制功能。用户可以使用编辑器更换视频的背景，或者对视频中的人物和对象进行替换。提前加入等待列表，就可以在第一时间尝试该工具。Luma 同时发布了 Extend 视频扩展功能，可以根据提示延长视频长度，并保持内容的一致和连贯性。该功能可以将视频的持续时间扩展到10秒以上，同时保持原视频风格和角色的一致性。从今天开始， Luma Dream Machine 标准版、专业版和高级版用户已经可以删除水印，并进行商业化使用。Eleven Labs 新功能。本周 Eleven Labs 推出了 Video to Sound Effects 功能，也就是视频转音效，目前已经面向全部用户开放。从本地上传一段视频，系统就会自动分析，并输出4段对应的音效文件。从多组测试结果可以看出，该功能可以准确还原视频中的场景，输出对应的音效。点击视频下方链接就可以尝试该工具。Open Sora 1.2， 由中国团队发起的 Sora 复原项目有了新进展，并在本周发布了 Open Sora 1.2 版本。和 Luma Gen 3不同的是， Open Sora 是一个开源的项目，目前支持生成14秒720分辨率的视频。Open Sora 提供了模型权重的下载地址和在线 demo， 大家可以预览一下由该模型生成视频的效果。尽管比上一个版本有进步， Open Sora 在视频的画质和连续性方面还需要进一步提升。Hydra Character One， 这是一个全新的数字人生成平台，能够将任意的虚拟形象转换为会说话、会唱歌的数字人。Express and Wait, does the script say rap? I'm all kinds of bad when I drop on the beat. 使用自己的 Google 账号登录，就可以开始使用。Hydra 的操作非常简单，从本地上传一段音频文件，并匹配一张人物头像，即可完成视频合成。例如，我选择上传一段 Sano 生成的音乐，使用动漫人物作为形象，点击生成视频。除了歌曲生成， Hydra 还支持文本转语音功能，用户可以在左侧对话框输入文本，
并转换为英文语音。点击播放按钮，预览一下效果。Time falls to one lone day, moons round glow far away. Old entire cities lost, worn by you, no matter the cost. 然后测试一下语音合成。Hydra 同时支持文本转图像功能，大家可以看一下合成视频的效果。In hands clasped, a bond so tight, palm lines dance, changing in the night. The tree alone knows its own tale, so far, so deep, beyond the veil. 目前 Hydra 可以完全免费使用，且没有任何限制，大家可以尝试。 Last song so him, a step away feels miles apart. My heart can't voice, present a broken art. 6 Glyph by T5 V2 Microsoft Research Asia 在本周推出了 Glyph by T5 V2 版本，不但能够实现准确的文本渲染，还在视觉吸引力方面取得了显著提升。和 V1 版本不同的是， V2 模型能够支持10种不同语言的准确拼写，其中包括对中文的支持。该工具可以直接生成中文海报和内容，并提供了在线 demo， 大家可以点击下方链接尝试。今天的视频就结束了，感谢大家的观看，欢迎大家点赞、订阅、转发本频道。如果你有任何问题，可以在视频下方留言或者联系小薇。欢迎大家收看本频道的其他节目，再见。